咱人逐工的生活，拢甲天气有密切的关系。有一群人，因逐工的任务，就是替咱注意天气的变化，看顾咱生活的利便甲安全。早起7点，大家准备要出门上班上课的时阵，新北气象站的气象观测员就已经准备好要开始无闲的一天。这是600公克的气球。即马要开始灌。是安怎要灌气球呢？原来这是气象观测专门咧用的高空气球。这个就是加气球做伙飞去天顶的仪器。这个仪器呢，伊真轻，伊顶悬就有伊的sensor，像会使量温度、湿度的sensor，气压的sensor伫内底。仪器的校正比对完成，气象观测员就会当甲因放伫气球顶悬，互因飞上天。即马球开始升悬起来伊资料嘛开始送来咱主要会使看到3项的资料，就是温度、气压、湿度的资料。讲到天气，咱上有兴趣的，就是讲明仔载好天歹天会落雨袂落雨。天气的预报到底是安怎来的？比如讲，所有的观测拢有气压，你甲气压同款的点，甲连起来，安尼这条线叫做顶压线，就是同款气压的线。就会使看到，这有一个低气压，这有一个高气压。每3点钟，咱做一张这款的图，就会使知影讲，这个高气压、这个低气压，伊长咧位倒位煞，伊煞的速度偌紧，伊的状况是安怎？煞来我遮会产生什么款的变化？现代的天气观测，大部分拢会当靠电子仪器得到资料，不过也是有一部分爱使用地面的传统仪器做人工观测。这部分特别会当看到天气观测员的经验，甲追求正确的定睛态度。这个呢是传统的量雨量的仪器，伊内底就有一个量杯，这个量杯呢，咱摕起来看，就知影讲到底落偌济雨，伊就毋是电子的，伊就是上传统的量雨量的仪器。即摆咱要看的这个是百叶箱，伊主要就会看温度计。我安怎看，这拢是有世界的标准的。譬如讲，我开开的时阵，爱先禁开，先看小数点。例如，即马是35.2度，我爱先看迄个0.2度，因为这开开的中间，伊会随变悬变低，所以你爱先看迄个小数点后壁遐，开来看整数位。咱看嘛爱水平看，袂使安尼悬悬安尼看落来。嘛袂使低低安尼看起。地球暖化有全世界天气的变化愈来愈强烈，预测天气的难度嘛对咧增加。但是对气象观测员来讲，不管挑战有偌大，因拢会看顾咱的生活。我感觉伊上有意思的，就是伊是搬过空间。跨过时间，为古早到即马，全世界的人拢爱共一个时间做伙，做同款的工课。你若干那一个人一个点做，拢无意义。一定爱搬过这个空间，顺着这个历史的时间来，大家做伙做，较有法度完成的一项工课。